我叫叶卫，是一名狂热的汽油手动挡性能车粉丝，所以在2023年的今天，我还一直以我开福克斯 ST 为傲，并且不断的跟身边的朋友炫耀。你怎么知道我开福克斯 ST？ 但其实那都是我嘴硬的，因为汽油实在是太贵了，才半个多月，1000多块又没了。正当我愁着找不到出路的时候，我的同事买了一辆叫做以为三的纯电动车。他说这车质感可好了，又出名又好开，一个月还只要只10块钱电费。这个看起来好像还不错，感觉买一辆好像也可以。第二天，我就以充足的个人魅力向我的同事介绍了他新买的车，开展了为期一周的体验。没有错，我就是想知道以为三能不能成为一辆完美代步车的同时，还给到我一定的驾驶乐趣。我真的很需要一辆性能车伴侣。开以为三的前几天，它的其中一个巨大好处就被我发掘出来了，那就是日常费用极省。哟，叶伟，你不是说是减脂餐的吗？怎么这么豪华？哎呦，这个又，哎呦！我跟你讲，要不是因为之前钱不够，谁不想天天大鱼大肉？那我不是之前开油车那个费用高吗？一个月我一天赚几十块钱。哎，现在不一样了，我以为三我一个几十块钱我可以开一整个月，那我不是想吃什么吃什么？哎，那有道理。来来来，我先加你一块，我先加你一块。拿去拿去。嘿嘿。第一个推荐加点。嘿嘿嘿。好，你的奶茶到了。其实除了费用省这一点，最重要的地方还在于以为三的日常代步是真的很舒服。广州是一个日常拥堵堪比春运的城市，8公里的路往往需要开1个小时才能够到达，且不说手动挡踩到发抖的左脚，光是积碳问题就足够让人头疼。但以为三就完全没有这种问题，纯电动车不怕积碳，也没有离合需要我去担心，面对堵车情况的时候可以说是非常的淡然了。老实说，我对燃油性能车的信仰是第一次动摇的。纯电动车代步真香啊。哎，叶伟，怎么在这睡觉的？这里这么吵，去车上面睡啊。哎，别搞别搞别搞，你下去睡你不得开空调，你开空调你有积碳又要费油还有尾气。算了算了，哎，你是真是傻，我不是把以为三给你了吗？你去上面睡啊，电动车哪来的积碳油耗还有尾气啊。哎，还是算了还是算了，我现在我下去之后又要开空调热死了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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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真是傻，你真是老旧燃油车车主，你不知道现在电动车可以远程开空调的吗？你看我这里先帮你打开开个空调，然后走下去，我教你怎样才是最优雅的午睡方式，走吧。好好，走。来，你看一下，走下来刚刚好，它就凉了，是不是很不错呢？确实。哎呀，你别点头了，来，你上车，我给个好东西你看一下。嗯。然后呢？你好，小雨。在呢。躺平模式。躺平模式已开启，安心睡个好觉吧，不要退出。现在的车已经这么强了吗？哇，那也太舒服了，太舒服了。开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你坐吧坐吧，不要影响我睡觉。哇，我给你关门，帮我关上门。现在是我对燃油性能车信仰的第二次动摇。好香啊，纯电动车代步真香啊。当然了，如果仅仅是日常用的省钱省心舒服，还是没有办法完全打动我的心的。再怎么说我也是一个注重操控和驾驶乐趣的性能车车主，哪怕是一辆用来日常代步的纯电动车，也需要有一定的驾驶乐趣才能够打动我。所以要不试着看开着以为三去跑山吧。在去跑山的路上，我对以为三的好感就开始慢慢增加了，因为以前去跑山是需要经过一长段无聊且费精力的长途的，而开着以为三事情变得不一样起来了。以前呢，开长途它就真的是开，因为我要不断的去看路面上的信息，去关注我的油门，关注我的刹车。但是以为三呢，它就有着一套非常好用的 L2 级自动驾驶辅助系统，它有着3个毫米波雷达，5个摄像头，还有12个超声波雷达，我是真的可以很相信很相信的。所以在旅途上我只需要激活，哎，像现在这样子去激活我的自动驾驶辅助系统，然后我就可以去关注旅途上的风光，去轻松又惬意的享受这个旅途，
太舒服了。到了山路脚下，老实说我对于 EV3 的操控性是不带什么期望的，毕竟一辆10万块钱左右标榜的品质还有居家的纯电动小车，本就不应该会有多少性能方面的取向，但很快我就知道我小看它了。我从来没有想象过 EV3 它居然是一辆非常合适周末去上山跑山兜风的一辆车。山路它不是赛道，所以我们并不需要争分夺秒，同时我们也不需要开得太快，我们在山路上面要做的就是去充分感受一下车跟山路那种契合感，还有弯道的这种节奏感。那么就这一点来说，以为山它是做的真的非常的好。以为山的底盘悬挂用的就是同级里面非常常见的前麦弗逊后扭力梁，但是呢我体验下来的感觉是真的还挺不错的，整体的感觉是很紧然后很高级很紧绷的那种感觉，像现在弯道完全不会有那种撑不住的感觉，哎，这就让人觉得讨喜了。另外呢，因为是电动车的原因，所以以为山的油门踏板响应性就特别的快，不像我那辆车又要降档又要等起压，更还有一些车它会有油门迟滞的原因，这样你看随时都有，完全没有任何的问题。同时啊，这辆车因为它是 A 级的小车，所以它的车身会特别的小，加上它的视野是真的做得很通透，看位看线非常的好，所以呢我是真的可以在山路里面，在自己的行车线里面去完成内外内的走线，这种节奏感好舒服。以为山它是真的好有趣的一辆车。都说快乐的时光总是那么短暂，很快我和以为山为期一周的体验也迎来了尾声。怎样？这一周还怎样？就跟我安利你的一模一样，是啊，你别说，非常好，是不是？你别说，还真的是挺香的哦。我现在就想买一辆拿来做性能车伴侣。你想一下，我想要硬核的驾驶体验，想要驾驶乐趣那种的话呢，我就开我以前那辆车。如果说我是每天上下班通勤，或者说是短途旅游的话，那就开以为生，怎么想怎么美妙。哎，那你就对了。来，我给你看个好东西啊。现在以为山推出了一个500公里的一个冠军嘛，只要9.99万，别说我没告诉你，要不要？买了跟我做车友，要不要？啊，买。